台语歌王翁立友重返歌坛，这次为了让歌迷惊艳，首次挑战电音舞曲。近来行跑宣传的他，近日罕见抽空开直播与歌迷互动，但过程中只见左眼和脸部不时抽动，让粉丝担忧是否健康亮起红灯。对此他也直接公开罹患的症状。金曲歌王翁立友去年和友人登山不慎摔伤，由于伤及背部和腰部，导致不仅无法久站，连上下床都相当困难，好不容易休养康复，如今行跑宣传的他抽空开直播与粉丝互动，却被发现不仅狂眨眼，左眼和脸部还不时抽动，让网友担忧起健康状况。他解释经常眨眼是饱受干眼症所苦，加上没睡饱导致，直播后就会点眼药水舒缓状况，希望所有人不用太担忧。之前受访时曾提及这是天生疾病，前往就医还被医师告知这是绝症。据三立新闻网报道，翁立友接着专访时提及自己从小就有干眼症，对病情一直很担忧，后来看医生被告知这是绝症，是一辈子都没办法好的，让翁立友感叹，我就是最不适合走演艺圈的身体，我实在是不适合，偏偏又让我走演艺界。虽与疾病共处多年，但屡屡发作时还是让他深受困扰。翁立友也说，以前一紧张，加上摄影棚的强光打在眼睛，就会觉得不行了，因为眼睛干又灼热，要不然常感到涩涩的。而且除了干眼症之外，翁立友之前也曾透露鼻腔微血管脆弱，经常流鼻血，因此平常都靠戴口罩保持室温，因为太冷或太热的空气都会让他流鼻血。而这疾病已缠身长达十年之久，不止没药可医，甚至还影响到他的歌唱。由于近来本土疫情延烧，翁立友提及有不少排好的活动都因疫情关系延后或取消，让他无奈表示日子过得比以往艰辛，粗骨损失破千万，因此都在当宅男，行跑依兰庙宇散心，让身心沉静，就像是自己给自己的信仰。他对宗教很有感悟，笑说自己宗教家。他分享在2012年12月时发生一件令他难忘的事，那时候我在金门太武山拍 MV， 肚子突然好痛，赶快去附近的庙上洗手间，那间庙是海音寺，我一进去看到观世音菩萨，眼泪就用喷了，从此也开启他喜欢去庙里走走的习惯。但也希望经过这次疫情能让大家有所启发，像是赚的钱要好好存下来应用，毕竟天有不测风云。至于歌迷敲碗许久的演唱会，他去年46岁生日时，公司曾透露正申请小巨蛋档期，预计今年渴望二度攻蛋，当时他开心表示很期待再次迎接挑战，也对粉丝感到抱歉，一等就是四年之久。不过如今本土疫情在延烧，他表示的等疫情趋缓再办，毕竟还是要顾及所有人的健康为前提。翁立友今年1月1日元旦日无预警宣布结婚喜讯震惊亲友，他在1月30日晚上在台北接受新民日报电访时坦言，与太太早在去年2月就已登记结婚，同时也表示由于疫情关系就一切从简，再加上我和太太两人平时生活相当低调，他和双方家人都是圈外人，所以就不刻意对外公布，直到今年元旦才公布喜讯。虽然公布了喜讯，但翁立友却遭身边朋友埋怨说，为何不尽早告知他们，既然如此，那他是否会考虑补办婚宴？翁立友说不会，担心宴请宾客时有所疏漏而得罪人，所以就考虑不办。不过度蜜月嘛，只要我忙完手头上的工作，就会好好规划一下。翁立友对太太也是极为保护，对于爱妻年纪姓氏皆不愿透露，只提到太太很善良，他有特别交代不要讲关于他的事情，他还想要自在的去菜市场买菜。翁立友还表示不打算蜜月宴客，但会积极做人，希望能拼个跟他生肖一样的兔宝宝，不过还是顺其自然。翁立友宣布闪婚后还晒出两张婚纱照，但有粉丝却是留言，金说原来新娘不是谢晶晶。
最主要就是出道多年来，翁立友经常提携后辈，也曾被拿来跟谢晶晶送作堆。虽然是考古级的绯闻，却还是有粉丝以为两人能修成正果。而谢晶晶得知翁立友结婚的喜讯后也回应了。谢晶晶透露自己先前毫不知情，也是睡醒之后看到讯息才知道竟然结婚了。也我刚刚起床看到的，2023年第一个好消息就这么开心。谢谢立友哥选在1月1日公布，让我在2023年元旦一睁开眼就是看到立友哥的结婚照。另外也在现实动态发文写说早安2023，一睁眼就看到这幸福的画面，恭喜立友哥，要幸福哦。而谢晶晶也在翁立友的发文下方留言，引起不少粉丝直呼新娘应该是你呀。而翁立友提到爱妻，也表示因为他的善良吸引着我，让我有携手共创人生的动力。圈外人的他始终默默地支持着我，我们都喜欢低调过生活，在相处的过程中很开心地找到彼此的默契，因而决定一起共筑新的人生。而一月中即将推出新专辑刀马旦，目前宣传行程满档，翁立友笑说现在不敢喊累，要为家庭打拼，只有努力向前冲。怎料近日却惊爆倪虹洁当爸的惊爆消息，本人也回应了。一直很想当爸的翁立友日前突晒出一张自己骑单车的背影照，环卸下把握阳光出门运动，开启我的倪虹洁，祝大家倪虹洁快乐。突如其来的发文引发联想，底下许多网友纷纷留言加把劲，赶紧制造跟倪虹出来，倪虹洁快乐，希望明年是带小孩一起，祝早日带住妮妮一起骑车，希望很快听到好消息。疫情爆发近三年，问翁立友如何度过，他说刚开始有点慌，感觉就像提早退休般不知所措，即便在家勤做运动，但仍有许多时间。后来他去买文房四宝，天天抽出部分时间抄心经，让自己的心安定下来。此外也陪伴妈妈去菜市场买菜。翁立友当空中飞人，大年除夕赴新加坡演出，年初二飞回台湾出席南投灯会。刚在16日推出全新专辑刀马旦的翁立友，大年除夕受韭菜八城隍庙邀请，前来参与癸卯年春节庙会及除夕夜私人性质商演，这也是他因疫情停工后第二场的海外演出。虽然只是在狮城短暂逗留两天两夜，但翁立友却心存感激。他说去年11月曾经在韭菜八城隍庙105周年庆暨综合大楼开幕庆典上演出，这次也是为该庙庙会以及商演的演出，看到台下的观众和他们的掌声，我感到很温馨很温暖，也很感恩。翁立友在大年除夕演出后也和新加坡歌台台主陈志伟合家，道教总会会长陈天来等一起围炉吃团圆饭。翁立友早前曾被鸡排妹指性骚扰，风波尚未平息，又有一名女子站出来指控，称自己曾在某餐厅工作时有次遇到翁立友前来用餐，竟对他开低级玩笑，甚至要求女子到身边帮自己服务。据媒体报道，鸡排妹爆出性骚扰后，又有一名女子表示以前自己在某家高档餐厅工作，有一天翁立友和他的老板及朋友去吃饭，在自己为他们桌边服务时，翁立友全程对他开低级玩笑，说我漂亮烤肉太可惜怎样怎样的，甚至要我过去站他旁边帮他一个人服务，让女子感觉很不开心。直到女子问他请问你是翁立友吗，对方才停止不舒服的骚扰。可同桌的老板竟还继续说，你能服务到大明星是你的荣幸。另外该女子也替鸡排妹打气，希望鸡排妹能挺住把昔日经历说出来，只是想对鸡排妹说，你不是唯一一个被他骚扰的人。翁立友之后出面开声明会，声泪俱下地表示自己是受害者，并透露母亲为此事担心到每天哭泣，自己想轻生但又没权利等，强调从来没有做过任何的性骚扰事件，也没有影响到任何人，最后向鸡排妹喊话请主动起诉以还他一个清白。
日前翁立友上节目超级夜总会分享奋斗史，透露家境不是非常好，但妈妈一直很支持他想做的事，得知他想要学唱歌，特别去标会筹钱。结果翁立友讲到整个人哭到不行，片段上传到社交媒体后火速吸引网友观看。只见主持人彭恰恰得知翁立友的情况后直说，所以如果没有妈妈筹出这些钱来让你学唱歌，也没有今天的你站在这里，并问翁立友有没有和妈妈表达感谢。翁立友害羞，我觉得传统的台湾小孩好像爱都放在心里。彭恰恰希望翁立友可以打电话给妈妈说声感谢，没想到讲着讲着，翁立友在脱口我爱你三个字之前就哭了出来，台下观众给予翁立友满满姻缘。终于翁立友红着眼眶鼓起勇气，妈我跟你说谢谢，这一辈子你都是我这个没用儿子的最爱，我爱你妈妈谢谢，并擦干眼泪送上放上拼。值得注意的是，翁立友的泪水还没有完全止住，因为演唱歌曲的过程中妈妈惊喜现身。我今天很感谢各位观众对立友的支持，谢谢你们，并带来儿子最爱吃的苹果，今天能有这样的成就都是大家赐给我们的。翁立友也说，我要感谢我的妈妈，感谢我妈妈这几年来跟我一起打拼吃苦都没有怨言，妈妈我爱你，抱一个。温馨画面看得网友动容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说到这里，如果你想了解更多资讯，欢迎点赞订阅我们。